来，臭弟们，风里雨里下饭先等你，点赞加关注，下次加饭不迷路，都点赞的各位一夜暴富啊。那么本期神话咱们玩这个久违的规则神话啊，这个模式啊本来上周在韩服就上线了啊，但是我一直没有去玩啊，因为里面全都是一些 bot 烦躁吧，咱们和 bot 斗智斗勇啊，还是回国服有意思啊。那么这把话是那个叫什么手雷模式啊，就是你的手雷伤害会非常的爆炸啊，就是系统自带的高爆手雷啊，它的伤害是非常爆炸的，而且它默认有炸弹背包啊，自动补充混沌手雷，箱子都不需要捡，但是无人机却是个例外啊，炸完之后它不会自动补充，你还要捡箱子去啊，所以无人机是个垃圾啊，狗都不玩，狗都不玩无人机啊，混沌手雷天下第一啊，来我们射，我再射，哎，只要不是大肥啊，任何僵尸都是秒杀的，哎。说完就复活一个臭大肥来，踩颗不亏啊！居然没有炸死，不过你难逃一死啊！啊，调皮带走的小斑比啊，被他挂机了好不好啊？干嘛跟我比划比划？还有个肿瘤子啊，他这个挂机的干什么呢？一怂一怂的，别去死吧你！我操！你看这复活点的位置，我射，我再射，我再射啊！来踩颗不亏 ，boom 的炸死，对，应该是踩颗就必死，踩两颗也是必死，踩三颗哎，全部炸死。啊，我们还换成这个蓝雷啊，这个减速雷啊，减速雷的话虽然说压榨不死啊，但是的话它可以保命啊，哎，臭大肥得住吧你啊，我射，我再射，我再射啊，看见没，大肥好肉啊，这大肥真是啊，又白盘的大肥啊，十五可以疯狂杀戮啊，我们就点这个棺材啊，好的，那个小斑比啊，去死吧你啊，小斑比乖乖四万八的暴击啊，来过来踩，过来踩，过来踩，踩一颗就必死，第一的飞过来 ，boom 的炸死，完美落地啊，满分啊，满分。好，来来了，老弟，给死，给死 ，headshot，double kill，double triple multi kill， 压力 must 呢，再来。哦，对，忘记输了，这个模式啊，既然是手雷大幅增强的话，僵尸的兽颅伤害也是非常的高啊。炸一下就是四五百的血，真是啊！所以咱们一定不要吃兽乳，不要吃兽乳，不要吃兽乳，炸不死他们。Mozi Q 啊，像个大狗熊，得罪吧你，我的朋友啊！来换个减速雷，减速雷，休想靠近我啊！他这个是定期补充混沌手雷，咱们箱子都不用捡啊，打游击就完事啊，游击板，你小子射不死你啊！好，再来，我一个 CK 给 yes， 我操！我操，又被炸下去了！是我死，兄弟们先起飞，先起飞，先起飞！你们根本就跟不上我的 speed 哎！我的，我的跃迁为什么没有触发呢？我靠！哎，兄弟们，刚刚我应该打出跃迁了吧？为什么没有触发？这是什么玩意儿啊？啊，是我看错了吗？是我的问题吗？不对吧？我靠！我打出跃迁这是什么玩意儿？这是啊！这波是粗犬搞的新活是吧，啊，学习怒犬啊，我们修复了雪滴子不加怒气的 bug 啊，所以我们修复了这个虎神可以跃迁的 bug 是吧，啊，草你们死迷的啊，我感觉应该是 bug 了，我靠，这虎神为了跃迁呢，啊，那就是个地中之地啊，这个地中之地啊，属实不太行的啊，咱们现在要小心点，别投 S 知道吧，一定不要被投 S， 不过这把咱们也要注意一点啊，既然这是火焰波动拳，那个虎神伤害不是一般的高，你敢举我这个男吗？你看我弄不死你啊！您射我，那我也射您啊！一定要注意啊！这回合咱们一定要注意啊！你的护甲挨一下就没了啊！再挨下的话你就要死了，所以切记啊！一定要随时保证咱们的护甲是满的啊！比如说现在我已经没有护甲的话，我就一定要捡个箱子去啊！来，箱子的位置恰到好处，这个护甲的话可以帮你抵消一部分伤害啊！而且僵尸放火的话，他自己也是扣血的，但是玄魁啊，开着技能放啊，他是不掉血的啊。所以无敌玄魁永远敌神，无敌朋友，哎，我作为一名优秀的老飞行员啊，你们根本就绝不到我啊！来，你看我重拳出三颗球没有炸死，什么传奇僵尸啊？从次级打到母体，打到领主啊！哎，你敢过来举我是吧？来来举我啊！快来举我！哎呦，可以哦！你怎么敢惹我的对吧？啊，小斑比来调皮带走的朋友啊，先把你技能给禁了啊！气不气？气不气？哎，射不到，射不到，哎，射不到，射不到，哎，射不到，射不到，真是气不气？气不气？气不气呀！我操，又被绝了，真的是满血复活调皮带走啊，差点被绝了，兄弟们啊！来看这 blue bb headshot double kill triple kill， 哇，有点恐怖了，现在啊，现在只剩我和另外一个战友们也被抓掉了，一定要小心一点，你给我小心一点啊！这是我们之间的秘密啊！我知道你是哪个小玄，知道你是哪个大肥，你看我重拳出击来，哎来，尽管放火球，我操，
我又被绝了，真的是，我操，要死了。哎 ，nice， 箱子的位置恰到好处，我满血复活啊！你们尽管放火球，你们只要打不中我啊，反正扣血的是你们，我更好。我操，完了，兄弟们，完了，我被包围了。我被包围的是，我先起飞，我操啊！要死了，我又要死了！我靠，我操，越切了，真的是！来，箱子的位置恰到好处啊！来，你看我重拳出击，塔塔开，一字魔塔塔开，我的我自由，给死！啊，搞不死你太肉了，太肉！这把全都是虎爷兄弟们，你经历过绝望吗？你经历过绝望，真的是！我操，要被绝了，被绝了！一个，烟尾气！被绝了，兄弟们，太恐怖了！全都是无敌的玄魁啊，无敌朋友。那么这把是这个突击手啊，也说你用任何一把突击步枪的伤害都非常的高啊，因此十字弩天下第一啊。哦，但是那个猎弓的话应该也挺不错的，待会咱们看看吧。我们去买一把弩，再买一把猎弓啊，找地方去守点呢。你要干什么啊？不过你是僵尸吧？我看咱们这把找个地方去守一下点啊。我们去那个 CT 家啊，那个地方的话算是一个僵尸的必经之路啊。只要你想过去抓那边市场那边的人啊，你就必须从这边经过。哎，那兄弟们，这是个绝佳的狙击点位啊。对吧？哎，此路是我开，此树是我栽啊！要想往这儿走啊，人头给我留下啊！来，给爷死！哎，不要跑嘛，对吧，孩子们？哎，尽管来，知道吧？这个地方 ，what the fuck？ 你看这复活点啊，咱们还注意这个复活点的位置啊。那我是 headshot。哎，兄弟们，这个点位太爽了吧！这点位。来，我是然后调皮呆斗的朋友啊，僵尸都没有反应过来，他就已经死了啊！杀人于无形，可怜我卡米诺奇开了的，哎，完美诠释什么叫露头就死啊！来，来，大肥，你看这大肥那么可爱，大肥，哎呀，露头就死啊！哎呀，兄弟们，这个点位太爽了，你看这大肥啊，又白盘的大肥。来，我的，我操，买了个什么玩意儿？我靠啊！啊，战术命令开启 ！Oh my god， 魔性带一路啊，一枪头的感觉真不错，兄弟们！哎，还想躲啊？你躲得了吗你？哦，刚刚按错了，真的是，我刚买个猎弓的啊。好，来，别急，来，战术命令开启，哎。你看这肿瘤仔啊，胖虎不是虎，你叫甘田武啊！战术目的开启啊，露头就得死啊！啊，你躲，来，尽管躲，你尽管躲，露头就得死啊！咱把这个猎弓给换回来，猎弓 ，What the？ 你看这复活点的位置，这是巧合吗？这并不是巧合，是路易斯嘛啊！你就告诉我如何评价箱子刷新的位置和僵尸的复活点位置是重合的啊？巧合吗 ？No， 我的朋友 ，Louis Ma is not a coincidence， but a truly fact。那么第二规则的话是一起吃鸡吧，然后副规则的话是研磨初心啊。有这种规则的话，人类一败涂地啊！你看个臭狼活命啊，臭奶奶，给我爬开吧你啊！僵尸只要死三次之后，他就会默认变成炎魔啊！炎魔可以火焰球四连啊，一发就是450滴血，两发把你骨灰都给你扬了啊！那咱们这把一定要打游击啊，千万不能守点啊！谁守点谁必死！你看我重拳出击，咱们加快炎魔的出现啊！那炎魔把他们弄死之后啊，我们一个人大杀特杀，秀翻全场啊 ！Now is my show time！ 来，小斑比，来紫巴塞哟，调皮呆揍的小斑比啊！牛牛虽然很强啊，但是这个模式兄弟们啊，虎神的跃迁真的是必不可少的，对吧？多一条命啊！这咱们还是换个虎神去啊。他这个跃迁就触发的很，你知道吧？上马又给我触发了，貌似是你被抓的时候他不会触发啊，但如果你被什么火焰球啊、兽炉什么的炸死的时候，他是可以触发的啊。好，这个鸡窝还有挂机的菜，你把它弄死再说啊。你们要注意一点就是，你捡了鸡窝的补给箱之后啊。短时间内你是有攻击增幅的啊，这个基尼太美永远低神啊，基尼太美，嗯，拜拜。
哎，你看这风，火天浩斯给一个再见，一个再见，给死，这是我操，我操，太恐怖了，真的是去死吧！你这炎魔还是个挂机的，我操啊！我就100滴血了，我靠！啊，仙子，别炸我！仙子，哎，仙子的位置恰到好处，来攻击增幅，随便秒，看见没有？哎，今天杀疯了，兄弟们，看这不多 BB 啊，爽对吧？哎，你能秒我，我也能秒你啊！好，来，咱们无人机过去，重拳出击啊！咱们要付一波重拳出击，我操！哎，去死吧你啊，鸡窝到手啊！来，我射，我再射，攻击增幅啊！僵尸，来，快跟我比划比划啊！咱们能不落地就不要落地啊！我可是一个老飞行员，老飞行员，快点 ！B B B， 给死，给死 ！Headshot， double triple multi kill， 真是爽死我了！哦，玉天还没有打穿，真是操了，才33K 啊，妈蛋，气死我了啊，真让人头大呢。那么这个模式啊，就类似于那个索伊的大头制造器啊，僵尸被一直攻击头部的话，头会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啊。那么咱们试验一下，咱们找个大肥啊，尤其是三太子大肥，那个头变大之后简直是邪物，兄弟们，邪物。可以吗？啊，嘚儿住吧你！啊，转，我弟弟不要转死你为我的朋友啊！那个，
看啊。